号，有网友在网络上曝光一张偶遇张若昀和唐艺昕在伦敦度蜜月的路透照，只见两人走在街上十指紧扣，唐艺昕更是将头靠在张若昀的肩膀上，这画面十分温馨有爱了。两人还穿着同款情侣服和情侣鞋，看来也是准备将恩爱秀到底的节奏呀。据悉张若昀和唐艺昕已经在一起9年了，到如今还是甜得像一对刚在一起的小情侣，真是平平淡淡中又不失甜蜜呀。网络新闻，也许这就是爱情该有的样子吧。报道。